上瘾时千万次都未必能成功掌握的微型电磁脉冲技术，没想到现在轻轻松松就拿下了。没错，我是一名穿越者，在前世的科研实验中意外穿越到了蓝星，重活一世，我选择继续未尽的科研事业。没有想到，在蓝星，我的科研技术不断突破，甚至前世困难无比的电磁脉冲技术也被我攻克且升级了。我的目标又近了一步，小叶，等着爸爸给你送生日礼物。连这么小的小孩都知道这里发生了爆炸，我们要抓紧时间侦破，抓住犯人。警察叔叔，不用再找了，小姨就是犯人。小妹妹，我们先找到你的爸爸好不好？我们调取了周围的监控，结果发现恰好是这一片周围监控摄像头在爆炸的时候发现故障，失去画面，看不到当时的情况。监控故障，有这么巧的事儿？一定是被故意干扰了，这绝不是普通的爆炸案，看来甚至有可能是有组织、有预谋的恐怖袭击。我已经报告了孙局和科学院的秦院士，专家很快就会赶到。只有电磁脉冲才能有这么大的威力，同时还能干扰破坏周围的电器件，使摄像头失灵。电磁脉冲炮，可是这怎么可能？这种武器没有投入实战，怎么可能会被人拿到手？警察叔叔，这种东西我们家随随便便就有好多。